一个是你，俩羊头给我开大，羊耳朵。给我吃饭了，羊肉。哎呦，这一块。开了一半，没录上，我生气了。这是一个坎坷的一个吃羊头的视频的嘛，但是咱必须给他设盲了。哎呦，哎，没了。巨齿牛俩大羊头，这羊头比我平时吃的个大。先把它两只小耳朵给它干掉。这个羊头有两个低调，有的时候吃羊头就没有，这是不是一个品种的羊吗？它的嘴巴都黑了，这是要吃的，往下。羊舌头，里面烫了，羊眼睛，哎呀，哎呀，你这个眼睛这么难抠啊！哎，这黑乎乎的别吃了。哎呀，羊脑。两个完整的羊头，哇，哎哇，这烂乎，看这次烂乎羊脑能不能整出来。哎呦，嗯，辣成了，我去，辣呀！拉好了，嗯，来，嗯，呀，那个，别拉了，羊脑这么大了，
吃点羊肉不费劲啊。对，好了，来，别笑，吃一点。完了，这个整不出来呀。还是这种能吃的带劲，不烫不咋烫，但是还有点带烫气儿。我这个实力就显现出来了，咬一下。这个脆骨，你尝尝这个脆骨吧。不是，啥都不吃。有人唱的牛羊吧，只是让你无限挥舞，这不是牛羊肉的人呢，真的是没法整。哎，哇塞，我是，过分了。羊头味继续东西啊，羊头啊，羊头出来，羊头出来，这是毛羊。Thank you.
记得点个关注，加个评论，谢谢大家。不成不喝。就这么。